好啊，那么欢迎收看这期视频啊，我们来聊聊最近游戏的周边的几个话题啊。首先是喜闻乐见、大快人心、普天同庆、奔走相告的那个游戏的消息，我相信应该很多人都听说了。但以防有人不知道，还是说一下，就在8号晚上，二星官宣了说12月有 GTA 新作的消息，但是他这个措辞很玩味啊。一个是他说 GTA 新作，没说 GTA 6，很多人认为他这个是文字游戏，说不定下作不是 GTA 6，而是 GTA 4重置版。那各位觉得是不是 GTA 6的？那这么说，这个逻辑也是没有错的啊。你也不好说它一定就是 GTA 6，因为在 GTA 6还没有来如来的这个阶段，它任何的一种可能性都有可能最终坍缩成 GTA 6，或者是 GTA 4重置版，甚至是 GTA 手机版。然后三木豪色来一句：你们没有手机吗？啊，开个玩笑，那得看12月初了。我个人更加偏向故意说的模棱两可啊，引发讨论，然后制造大家扯来扯去质疑的这个成本，给自己造势。然后他说的这个12月初很有可能是在 TGA 上面放网炸啊，因为 TGA 之前夏日游戏节就说了是在12月7日啊，所以今年如果没有意外，也希望不会出意外的话，这个 TGA 上网炸游戏应该还挺多的啊，黑神话大概率也会去的。那接着就是之前动态里面说的关于国产游戏声效的这个话题，然后衍生出了游戏的音效和配音两个问题，就是之前看那个 Hakuna Matata 的视频聊到的国产游戏动漫配音的问题，我觉得说的挺细节的，一些游戏动漫音效配音混响的好坏一对比就会发现出问题了。我呢是有感而发，所以做这个视频来聊聊我的看法。首先我想问各位一个问题啊，国产游戏的音效配音整体的话满分10分你们给几分？然后配音这块如果你们觉得有问题，你们觉得是配音演员的问题吗？啊，都欢迎打在弹幕上发出来啊！但是我想从另外一个角度来告诉各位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问题。还有就是我得特地强调一下，国产游戏声效问题有问题，它是一个管线管理上的问题，所以并不介意各位具体到某个配音演员怎么样，配得好不好去骂具体的配音演员。一个我觉得是众所周知的经验问题啊！你们想想看，游戏动漫这才发展多少年？注意啊，我说的经验问题不是配音演员的经验问题，这个是可以通过个人阅历和作品的积累能够解决的问题，但是配音的问题，其他的我不知道啊。就游戏这一块，它其实就是这一套管线的不成熟。当然，这里面涉及到的问题很多样，也很复杂，并不是单纯的一句配音演员不好造成的。就说白了，游戏配音这块到现在也才刚刚开始。你们想想看，中配游戏在国内才发展多少年啊？Hakuna Matata那个视频提到的更本质的问题其实是啥？是动漫、影视、游戏的声效这一个整个的问题。配音演员只是一个细小的环节，更多是背后音频的调教，导演对于剧本人性性格的理解，还有就是在制作声效这个过程中的流程。就说白了，国外游戏配音是音效声音这块为什么好，就是因为它也是一套完整的工业管线，这个经验成熟是这套管理体制机制的成熟，在这个机制下标准下，你培养出来的声效师、配音演员、配音导演，他都有个基本的标准去各司其职，按部就班的去做，就不会出太大的问题。而国内大部分是不知道这要怎么做，国内游戏配音音效一直做不好，就是因为没有一套完整的体系，有些甚至连设备和专门的音效部门都是没有的。所以这个第一点，为什么国产游戏音效配音整不好，就是简单粗暴的在这一块游戏配音音效产业链上是缺失的、不完整的、不成熟的。那你就算请的配音演员再好，但配出来的东西不符合场景，有啥用呢？然后啊，这个不成熟也就算了，谁都有个发展的过程。但是第二点，我觉得会让人感到非常的无奈了。为什么国内游戏的音效配音它整不好？最重要的一个原因，我认为就是不重视。就我说的难听点，现在国内绝大部分的国产游戏对于音效配音的重视程度，在整个游戏工业化细分领域里面啊，什么原画、建模、场景、程序、关卡策划、数字策划、系统策划等等，里面音效和配音是最不被重视的。那了不起一些以角色为主要卖点氪金的啊，可能在角色语音挑选上面会稍微注重一些，但在其他环节上，音效啊、打击感啊、环境音啊、场景等相关的声效，就基本属于是爱咋咋地的水平。首先，声效在整个游戏领域的优先级就很低，而在声效领域里面，配音这块又是大多要请人或者外包，那这个优先级肯定就更低。我还认识几个做游戏配音的，我和他们时常还会聊到过这个话题。大部分这些配音演员都会遇到一些奇葩的事情，比如什么国外游戏找国内配音演员，因为沟通成本的问题，他就不给你看游戏的画面，就直接丢一个台词过来你就硬配。然后要么就是那种工期很短的，我遇到过给我吐槽的什么丢过来10几万字3天内配完等等。
就本身这些做游戏的都不是很重视，那你指望这些配音演员能做啥呢？人家只是拿钱工作啊，你要有感情，你得有场景，有人专门的去抠这些细节的。所以我说了，游戏配音配的拉，很大概率不是配音演员的问题，而是游戏制作组本身的问题。尤其是大厂啊，小厂独立游戏那种是没有钱，有的配就不错了。大厂整不明白就是管线的问题。就像在当下这个工业时代，你造一架飞机螺丝拧不好，不是螺丝的问题，大概率是你中间环节出了问题，螺丝的模子有问题，拧螺丝的工具有问题，管理的检查出了问题。然后啊，这个不重视的情况，我认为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因素是什么？就是刚刚说的声效、音效、配音这个东西，又是有钱的厂商才会有的。但问题是，就目前国内这个游戏制作的逻辑来说，声效并不是优先级很高的选择，因为在当下国内这个以服务型游戏为主的游戏产业下，它并不能带来实质性的收入增加。就你看现在国内的一些游戏，打个比方，什么王者荣耀、什么和平精英这一些不能说的游戏，你音效搞好了，混响牛逼了，打击感更好了，它会对这个游戏的收入有什么本质的提高吗？不会吧？不会说我操，王者荣耀打击感提升了，我要再氪个68。不会吧？那既然这个样子，我去卷画面、卷开放世界已经很花钱了，那我为啥还要去花这个额外的成本整这些东西呢？我把这些成本放在单独的角色配音上，请几个大佬配几个角色的台词不好吗？为啥要整音效啊、打击感啊、环境音啊、混响啊等等？所以说，没有经验是一方面，对这些东西不重视，或者说现在的部分市场，而且是大部分市场，它的盈利模式并不会倒逼音效、声效这个行业进行增长，除非等哪天玩家自身的审美提升了，或者需求上升了啊，那有可能会影响这块提升的。但是这个东西就很矛盾，既然我没有听过更好的声音、声场、音效、打击感、混响，那我又怎么能对比得出哪个好哪个坏？我更需要什么呢？这问题就在这儿。而且目前国内很多人认为整这些细节完全没有必要，浪费钱。所以我为什么一直希望国内多整点黑神话这样的游戏？因为这种游戏的逻辑是你质量好了才会有人买。黑神话现在一些声效上面是不是还存在一些问题？答案是存在的，但是它肯定会慢慢修改声音、混响、配音的细节，因为既然有人提出来了有瑕疵，就得想办法慢慢解决，才能卖得更好。可能一代经验问题不足，那就留给二代更加完善。音效这个东西，我再次强调，它是一个游戏工业化的具体表现形式。你可能觉得它在游戏里面的占比不大，但是单独拿出来抠细节，这里面就会和国外差了不少的。哪怕一个小小的音效配音，这都是别人十几部甚至几十部作品积累的经验啊，不是一部游戏就能追赶得上的。但未来它一定会越做越好的。而且黑神话这样的游戏，你不做出来，就永远不会有参照物去和其他的游戏比。什么游戏？去和那些国外质量更高、技术更强的游戏做对比，看到差距；去和那些听着好像很牛逼，实际上对比下来就知道，确实不是一个水平的游戏做对比。或许有人会觉得没有用啊，但是你真的体验到那种层次分明、击打音效爽快、打击感爆炸的游戏，你再去玩其他没有这个水平的，你会马上感觉出差距的。这个道理就像我玩惯60帧游戏，玩30帧会有差异。本来觉得60帧足够了，但是当你体验到144、160的游戏和帧数，你再返回去看60帧都会觉得卡的道理是一样的。没有体验过一些事物的极致和上限，当然是无法想象出它到底有啥用。而这又恰恰是推动游戏科技上限提升的驱动力啊。所以说回来，国产游戏的差距在哪里？一个是视觉层面的美术风格，就有些游戏是谁我就不说了，画面好有啥用啊？美术拉胯还是一眼劣质。另外一个就是声音声效方面的差距，美术风格和声音声效的细节，这两个都是游戏工业化水平的体现，只不过一个是视觉，一个是听觉上的区别。为什么有些人总是觉得国内的有些游戏，你哪怕画面起来了，依然差点意思？那差的意思在哪里？就在美术风格和声效这块的细节上面。我就觉得什么时候整个游戏市场的审美上来了，大家都对更高质量的游戏有更高的要求了，那么自然会倒逼着这些游戏在这方面做得更好。不过我说句不好听的，但又很现实的话，国内的游戏目前连游戏玩法、关卡设计这些本应该属于游戏最基本的核心，它都整不明白，又有多少人会去谈游戏声效和游戏的配音呢？对吧？很多人之前让我去看那个什么中国游戏纪事，让我发表一下看法，我说实话我都懒得做视频，我动态不是发了吗？就一个字乐。我不知道各位去看了那个中国游戏纪事没有，一共3集，现在只出了1集。第1集主要讲的就是以前红白机时代的游戏，只能说还行吧，没看过的可以去看看。我是觉得在当下这个2023年节骨眼上，黑神话还没有出呢，真正的大型游戏都还没有出呢，互联网出现到互联网游戏出现，发展到现在20年里，国内的游戏在游戏玩法上没有
什么建树和新东西，有什么好值得聊的？我是觉得你稍微让国产游戏飞一飞，大的都做出来了，再吹也不迟啊。你现在这个不叫中国游戏记事啊，叫中国游戏商业记事啊。你过2年出，等国内大作出一点了，我都觉得比现在出来的更加令人幸福一点呐。我看到网上说的最多的是啥？什么游戏记事不提游戏机禁令啊，版号寒冬啊。我觉得这是一方面，这是以前环境的问题，但是最主要的是啥？也是让很多玩家感觉离谱的地方，在于整个游戏领域目前还是一个偏畸形以商业为主的当下，却要大谈游戏是第9艺术。最乐的是什么？结尾跳出来一堆游戏厂商，来，正好我问个问题，请问以下哪个厂商做的是以玩法游戏性为主导内容的游戏？哦，很难是吧？很难找啊。那我换个问法，请问以下哪个厂商商业水平最高啊？这个就感觉有话要说了是吧？先去拉一波流水啊。这不就完了吗？为什么乐的点在哪儿啊？就在这儿。那个中国游戏纪事现在才出了第1集啊，讲的是电子游戏 FC 时代，还对味儿一点。我看后面才是高潮，要进入到网游和移动互联网时代了啊！我很想看看他后面会怎么说，等他整完了我们再说吧。最后啊，我也不想说点啥结束视频了，我就拿动态一个老哥留言提问作为开头，我的回答来结束吧。这个老哥是这样留言的：当制作一款游戏的最终目的变成了让文化走出去这样明确指向，而不是仅只是为了能够让孩子和成年人在休闲时刻的开心，那么最终的结果显而易见。很难想象是不是有些人认为普通人在工作学习的闲暇放松是一种可耻的行为呢？那我觉得这个老哥的想法有失偏颇啊。那我的回答是，最终目标指的是一个游戏的最大上限，并非让所有的游戏都是奔着文化走出去做的，而在这个时代下应该需要这样的游戏出来，它的意义反而可以让更多人认为游戏除了放松娱乐不学无术之外，还具有更多其他有意义的事情，比如文化科技这些强关联的产业向前发展。放松娱乐本来就不可耻，但在做更有意义的事情时却要被人否定，这才是最荒唐最可耻的。20年前如此，那么现在呢？你也要继续停止新的向前的脚步吗？那各位看视频的老哥你们觉得呢？那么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喜欢视频的记得来个3连，我会经常分享一些好玩的游戏，感兴趣可以点个关注。游戏 BGM 周6应该就会发啊，不知道我这个视频做出来在它之前还是在它之后发，记得给我的那个视频多3连啊。那么这里是唐九，下视频再见，拜拜。